就这位有多大功底？冲一品，给他10年，可拜尽众生。你为什么要去秦朝里啊？徐骁马踏江湖，听朝廷，收集了天下武器。你这武功已经这么高了，还要秘籍干什么？还不够。那你想练成什么样？要成为天下第一，就要从根本处博览众长。那你加油。你知道我为什么要留在听朝廷吗？你要做天下第一高手。为什么要做高手？因为只有这样，我才能完成自己用血写下的誓言，为逝去的人讨回公道，这是我活着唯一的目标。秀东，这里防身。我不会武功，他辜负了这刀，就当是朋友，借你的心意。你这两把刀怎么一长一短的啊？刚才没看见你拔双刀。他们不配见我双刀。那什么样的人配见你双刀啊？此刀名为秀东，长32寸，重10斤9两，钝锋捕捉，如世间刀。此刀名为春雷，长24寸，重1斤3两，吹毛断发，锐利无数，如人心毒。我不杀人就配见你双刀了？你怎么能跟不会武的人这么扔刀呢？万一我无后了怎么办？脸白手也白，那我以后就叫你白虎脸呗。那就这么说定了啊，以后我就这么叫你。成交。需要饭，做我的媳妇。技术，本世子殿下必须赏。首先得知道你的名字。南宫仆夜。